王修、王子豪接旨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朕听闻苍梧县男爵王修雄韬武略，天纵奇才。眼下战事四起，大唐正是用人之际，朕特招王修入伍，加封右卫卫路使参军。钦此。军爷，您是不是误会了？我是3代单传，不符合征兵条例呀。扶王将军到兵部议事。啊？侯爷，哎，得罪了，不是，我，你们不能这么干呐！我是3代单传，52年体弱多病，陈学阳，你个幺蛾子！夫君，小弟今日过来，特地给您辞行的，后日就要随大军开拔，赶赴陇右了。怎么？要从禁军抽调人马？百济与漠河联兵入侵新罗，刻日间就失了30余城。新罗真德女王撰写了《太平颂》，亲自刺绣呈现大唐，祈求救援。皇上才决定派出援军。真的要打仗？昨日接到的消息，左武卫大将军已经动手了。这次抽调了关内9支府兵来加强陇右的兵力，以防吐蕃趁火打劫。子豪兄，小弟要赶快回去收拾东西，就此别过了。哎，等等，四爷兄，兵者，国之凶也。伪战，然战则必胜。请我心存善念，给敌人可乘之机。小弟谨遵教诲。高丽已经被太宗打残了，如今朝鲜半岛就剩下百济这根鱼刺。对于养息多年的大唐来说，只要拔除这根刺，就能顺利地把朝鲜半岛握在手心。这次百济与漠河联兵入侵新罗，对于皇上来说，正是瞌睡送上热枕。陈公爷，皇上宣见。皇上要见我，好。哎呦，皇上哎，皇上，可不能丢下老夫啊，皇上啊！皇上，听说您跟高丽宣战了，像打仗这样的事儿，不能丢下老夫啊！朕知道老将军神勇无敌，怎奈年事已高，这场战事啊，就别惦记了。哎，不行，皇上，我的身子骨还硬着呢啊！哎呀，算了吧。哎，皇上，您还是3、4吧啊！您看我这体格，我这腹肌，我这胸大肌，你看看，大胆！皇上，我知道程咬金年事已高，打不了仗了，可是我做点后勤工作，押运粮草总算可以吧？朕知道老将军手痒了，可这大军一发，悬心压肺，兵无常势，水无常形。朕如果让老将军这把老骨头再去抛头颅洒热血，那朕岂不是成了无道昏君？皇上，我跟你别说了，宋城老将军。诺。程咬金呀，程咬金，朕知道你一片忠心，可如今你年事已高，就是喊破喉咙也蒙不出当年的3板斧了。征兵了！我想去吃军粮，咱们去吃军粮吧！啊，好啊！啊，建功立业的机会终于到了！我来了。哎，你倒是不客气。我客气什么呀？大军已经出发了，你这军事家有何高见啊？我没敢想，我这一介布衣，我跟着掺和什么呀？再装。好，跟你唠叨2句啊。你说这个苏将军在辽东多年，
虽知寒冬，可是将士们早已习惯了。但这个高丽呢，他被人打击了那么多年，现在已经穷困凋敝了。没有了高丽的牵制，我军绝无后顾之忧。这样的话，此次百济在劫难逃。只是什么？说呀！只是其一，此次百济必灭，高丽也无力再战。新罗一家独大，必生二心，不可不防。其二，百济贫苦，我朝定不会灭其国之后驻大军在那儿。一旦撤军回来，必为他国所用。如此反复再战，这劳民伤财，得不偿失。子豪所言，字字珠玑，可有化解之道？没有，除非你将这个高丽、百济还有新罗全部纳入版图，然后驻军白江口，佯作攻势，令倭国不敢造次。乌龙啊，大乌龙，丢人呐！如果朝廷按照我所说拿下了朝鲜半岛，那将是一个填充不满的无底深渊啊！子豪在想什么？此事事关重大，刚才我说的都是下之策，再容我详细思考一下。哎呀，莫谈国事，哎！作死啊你！其实也不是没有办法，只能我们俩说啊，朝廷是肯定不会采纳。说吧，就是闲谈，本也没想让朝廷采纳。你毛头小子能说出什么道理来？要不是跟你，我还懒得听呢。《三国志》你看过吗？陈寿写的那本。能扯上关系吗？关系大了，且听我给你细细道。哎，二娘，问你个事儿，你跟姐夫圆房了？姐夫这个人一点侯爷架子都没有，你跟姐姐可真有福。这个三国讲得好啊，是吧？就让他们打，最好能比三国里边魏蜀吴三个国家打的时间再长点，能打个100-80年的最好了。什么意思？仔细说说。就是我们撮合他们打，不用跟他们纠缠。到时候缺粮卖他们粮，缺马卖他们马，缺兵器卖他们兵器，只要均衡三个国家的实力，不叫一方做大即可。照我看，他们三个国家的实力，打个7-8年呢，应该没什么问题。不过也差不多完蛋了吧？就算不完蛋，就接着打呗。我就不信了，我还。你能不能正经点？军国大事岂能儿戏？没不正经啊！你看这个高丽、百济、新罗不也是三国吗？那我大唐岂不成了战争贩子？能捞着什么好处？哎，只要我们控制得好，就让他们在这个漩涡里挣扎吧。关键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出兵干预，只要少量人马，就可以起到重要作用。不但可以赚到钱，而且还可以制约他们三国的力量。只要控制得好，战火绝对不会蔓延到我们大唐的。平衡是最关键的。缺德，什么人呢你？把我堂堂天朝说得如此不堪。不过这也倒是个办法，就是这兵器、马匹、粮草不可能大量出售，朝廷怕是不会通过你的策略。本来就没说能通过呀，就消遣吧。不过你想想，这个方法很合算，一手赚钱，一手赚人，不但可以削减咱们边境军力的支出，还可以回来全心的对抗这个西域异族，这不一举两得吗？何乐而不为呢？赚钱倒是明白，这赚人是个什么道理？你看啊，三国战乱，遭灾的是谁？是老百姓啊。我国举国升平，他国战火绵延，到时候会有大量的这种受难的老百姓涌入到我大唐境内。哎呀，这些人可怜呐，你给口饭吃就行了。到时候把他们都收拢过来，
什么修个桥啊、建个城啊，然后到战场上去做个死士啊，人家都愿意。这样不但节省了我大唐的开支，而且还减少了我大唐将士在战场上的损失。你呀，多亏我朝国富民强，这要把你扔到乱世，指不定祸害成什么样子呢。读书人读成你这么阴损缺德的，这满长安城也就你王子豪一个人。不过这也倒是符合你的性子。我是什么性子呀？我都困了，这能不能睡一觉？想什么呢你？拿我这儿当什么了？什么地儿啊？你说呢？公主殿下，皇上打发太监宣您入宫。你说这什么时候宣布好？你太不会赶点儿了。你先在这儿坐着，我去就回。得，我也去就回吧。这天黑之前能收工吗？一准能。工前去侯爷府找胡账房支去。谢四小姐。哎，药材和糟酒明天就派人送过来了，抓紧时间生产吧。放心。再擦亮点。想当年老太爷穿着这身甲胄是何等的威风！咱们的夫君虽然上不了战场，可带领庄户们交场点兵也是件露脸的大事儿，绝对不能给王家丢脸。夫人，你明天真的打算让夫君穿这身铠甲吗？那当然了，正所谓夫贵妻荣嘛，哪个女儿家不希望自己的夫君是个浴血疆场的大英雄？这虽然上不了疆场，可好歹穿一回戎装，让我好好的感受一番离殇之痛，也不枉今生夫妻一场。打仗就打仗吧，还非得让我亲自带着这帮庄户去办入伍手续，这都什么规矩啊？都麻烦死了。夫君回来的正好，来，妾身吩咐二女把老太爷的铠甲擦得乌黑锃亮。来，快给夫君试试。夫君。哎，等等，这干嘛呀？我也不上战场，再说我也不符合征兵条例啊，我可是3代单传。夫人的意思是让夫君感受一下离殇。夫君此次定要忠心为国，奋勇杀敌。我靠，不会是真让我上战场吧？我的妈呀，冷兵器时代，这种战争我只从小人书跟电视里边看见过，这他妈简直就是肉包子打狗，有去无回啊！你在这比划什么呢？你不是玩真的吧？不愧是我的好夫君。兰陵公主到。皇妹啊，如今大军已经出发，朕的心里空落落的。皇兄不必失落，这是皇兄登基以来的第一场大仗。若能顺利拿下百济，不但可以一雪当年太宗皇帝被迫撤退之辱，还可威震对我大唐怀有狼子野心的周边邻国。如此重任在肩，难免心神不宁。此役军情复杂，前方战事定然波诡云谲。就算是父皇在位，也没有打过如此复杂的战争。战术战法上，朕并不担心。半岛局势风起云涌，高丽、百济、新罗缠打在一起，我大唐的军队如何把握时机，十分难以拿捏。皇兄不用担心，可以借鉴《三国志》的谋略，辅以合纵联合之策，定能保我大唐战场得势，他日奏凯。《三国志》辅以合纵连横之策，正是。皇妹如何有此高见？皇妹愚钝，不曾有此见识。倒是我大唐的一位军事奇才，令皇妹茅塞顿开，时值兵锋所向之际，特献此计。军事奇才，想不到王修竟有如此才能，焉能埋没？皇兄的意思是？加封右武卫陆氏参军，让他入朝为官。皇兄，王子豪是个没有正行的人，身体孱弱，散漫顽劣。这军中事务不厌其烦，他恐怕应付不来。再说他平日骆驼惯了。
就无心国事。据皇妹方才所言，此人雄略滔滔，高才宏论，国家正是用人之际，这样的人才岂能埋没？皇兄，这王家3代单传，还没有子嗣。皇兄向来宽厚仁慈，怎么也要为王家留条后吧？无妨，朕自有道理。什么道理？皇妹先坐，听朕慢慢道来。平时为民，战时为兵，于兵于农，兵民合一。裁军者取强，利军者取富，财力诱军，先取多丁。不是你干嘛？我是去带队的，我穿什么盔甲呀？我不是。夫君精忠报国，切莫为家事操心，妾身在家等着夫君凯旋而归。夫人，你这么认真干嘛？你不是跟我玩真吗？哎，喂，哎，不是，哎，夫人，夫人开门呐，夫人。这女人也真是的，你不怕当寡妇啊？夫君上阵杀敌，妾身一定照顾好夫人，等夫君回来。夫君，他们是来干嘛的？你问我，我还要问你呢。你又整的什么幺蛾子？夫君错怪了，妾身不过是想感受一番离殇之痛，哪晓得会招来他们啊！狗屁离殇之痛，胡闹！我就告诉你，来者何人？你可是王修王子豪？是。又怎么样？铠甲都穿上了，看来你早有准备了。我是要带他们去教场点兵的，准备接旨。啊？王修王子豪接旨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朕听闻苍梧县男爵王修雄韬武略，天纵奇才。眼下战事四起，大唐正是用人之际，朕特招王修入伍，加封右武卫录使参军。钦此。君言，您是不是误会了？我是3代单传，不符合征兵条例呀。扶王将军到兵部议事。啊？侯爷，哎，得罪了，不是，我，你们不能这么干呐！我是3代单传，52年体弱多病，陈学友，你个幺蛾子！夫君，都是贱气惹的祸，好端端的让你穿什么盔甲吗？还说那些精忠报国的混话。这夫君那小体格，这一上了战场，一准就为国捐躯了。只剩下我跟2女，怎么度日啊？夫君要是有什么3长2短，妾身第一个不活了。我也不活了，一条白绫随了夫君去。哎，哭就是要哭，哭管什么用啊？好好日子不过，非感受什么离殇之痛。这样好了，知道痛了，别哭了，还不赶紧想个办法，让姐夫赶紧辞了这个狗屁差事。那有什么办法呀？老子快说！我一乡下来的，我能有什么办法呀？都什么节骨眼了，哪个不看也能用来添堵？姐，是福不是祸，兴许这时候真来根救命稻草，先会会再说。也是啊，反正夫君都没了，再坏也能坏到哪儿去？2女，走，陪我
我到前面会客去。这本宫也没想到皇兄会做出这样的决策。这我拦也拦了，劝也劝了，可他毕竟是一国之君，他做的决定，本宫也无力回天。那既然如此，公主为何要告诉皇上那些谋略出自夫君之口？这不明摆着将夫君的性命于倒悬吗？哪有夫人说的这般严重啊？怎么不严重？平白无故让我夫人上战场，就他那小底壳，那么单薄的一个人，那如何应付得过来？只怕是上了战场却下不了战场，皇上还不如一刀把他给杀了算了，让我们陪葬的也能跟个全是。夫人真是越说越离谱了。这让子豪去参军，虽说是出离了本宫的意图，可也不像夫人想的这般严重啊。皇兄跟我有言在先，这右武卫陆氏参军，非但不用去战场，更不用离开长安城，也就是去军部视察视察，出谋划策而已。所谓谋定而后动，子豪这边策略一出，自然就有800里加急送往前方战场，这样也可保前方战事稳妥。子豪更可以借此机会展露锋芒，过把大将军的瘾，这何来失手分家之说呀？公主说的可是真的？当然是真的。二女，快给公主磕头！哎呀，快起来，免了免了，这可使不得。你们就别再多想了啊，快坐吧。辽东传来捷报，在将军苏定方的领导下，我们歼敌1万余人，因夺回13座敌人的城池。因天寒地冻，为体恤士兵马匹，攻势已经停止。待来年春天气候转暖，我们再战。王参军真是用兵如神呐！如今前方大胜，皇上定会颁诏嘉奖兵部，我们这些弟兄可都借了您的光了。哎呀，小事小事，不值一提，不值一提啊！这可不是什么小事啊！您在这儿动动嘴皮子，我们那儿就打胜仗啊！我在疆场上混了这么多年，今天总算见到运筹帷幄的活人了。好了好了，不抽了不抽了，这个一晃半个多月也过去了，如今战事暂缓，也是时候该回家看看夫人了。是，王参军劳累了这么多天，是该回家看看了。那就后会有期，后会有期，后会有期。夫君去了多长时日了？半月有余了。夫君不在的日子，府上都冷冷清清的，炕烧的再热也不解寒啊。眼看就要过年了，这月月的日子也临近了，没有卫生巾的日子可真难熬。夫君，其实好想你啊。你们这帮老娘们儿真是没出息，整天哭哭啼啼的，烦都烦死了。不是姐说你，你看看你，这吃没吃相，做没做相的，还真把自己当老爷们儿了。就你这个样子，以后还怎么嫁人啊？大不了不嫁了，跟着姐夫做生意。再不济，我去兵部混个一官半职也不错。你呀，真是错投了女儿胎。夫人，夫人，夫君，夫君回来了！快坐，快坐。哎呀，这半个月辛苦了，都是妾身不好。哎，怎么还穿着这个呢？再不要了，酸死了！你们慢慢腻吧，我还有事先走了。你不跟咱们一块腻腻了？是啊，我跟鸡腿腻去。夫君为国效力辛苦了，那边吃的睡的还好吗？还好还好。夫君，你还没吃饭吧？饿死我了。哎，那今天是冬至，要不咱吃馄饨？吃馄饨？冬至应该吃饺子呀。人们都说坐着不如倒着，好吃不如饺子嘛。吃饺子，我最喜欢吃饺子了。既然夫君想吃，那咱就做。想吃什么馅的？家里面有韭菜吗？想什么有什么，妾身啊，这就让钱管家去买。那咱们就吃个韭菜猪肉，好吧？吃饺子，吃饺子。夫君还真是想一出是一出，这多少年都没亲自包过饺子了，这冷不丁一包啊，都生疏了。包饺子这种事儿啊，就得亲力亲为的才有意思。正所谓自己动手，丰衣足食嘛。夫君这张嘴永远都有理。哎，
二女，你那包的什么玩意儿？那馅儿都露出来了，放锅里边还不成了片汤了？啊？你还往里怼你？行了，你别包了，放那儿吧。跟我们几个好好学一学啊！一会儿你去把那蒜捣了，捣成泥。吃了蒜，晚上可别碰我啊！臭男人的，不臭还叫男人？王李夫人，不好了！胡占房，你干嘛呢？你让老撵了，你快说呀！晕倒了，胡占房他晕倒了！啊！老胡啊，你我兄弟多年，你不能就这么走了呀，老胡先生，胡先生，秦叔，这胡先生这是怎么了？这是脑血栓还是脑溢血呀？要是这个年月可没法治啊，拍个片儿画个验都不行，更别说开出手术了。老胡，快醒醒啊！你看，小侯爷和夫人都来看你了。胡先生，老胡，哦，醒了。老胡啊，你差点把我的尿快吓出来了。胡先生，您这是怎么了？小的，快扶我起来！哦，快！小侯爷，你快看看吧！你这记的什么呀？夫人，这是2笔账啊！眼下咱花露水的收入啊，已经超过了3000两。还有，你看，这是我推算的。等咱们新的花露水作坊和造纸作坊都投入了生产，这只要1个年景下来呀，咱这侯爷府就有黄金10万两的进项啊！10万两啊！10万两！胡先生，你刚才是怎么了？哎呦，我的侯爷爷，刚才啊，我是被这个进项数给吓得背过气去了。哎呦，我的老这么多收入，这么远大的前景啊！明天咱们就给全府上下发红包。发，指定发，明天就发。发多少？夫人你定。我定啊。发还是不发呀？夫君，能这样跟你在一起真好。苍天有眼啊，让我王子豪脱胎换骨转到这个年代。正所谓，囊有钱，仓有米，腹有诗书，身无病，心无忧，门无债主啊。最关键的还是有你们2个好媳妇。以后好好照顾老爷。谢夫人。下一个。谢夫人，侯府是小的了再生父母，侯府给了小人生命。啊，不对，夫人，我太激动了，我也不知道说啥了。行了，以后腿脚勤快点，下去吧。谢夫人。下一个。二娘子。这不能要。让你拿你就拿，下去吧。谢夫人。夫人，照这样发下去，怕是要100多两银子呢。怎么，主家没心疼，先生倒心疼了？不，我是说呀，咱这侯爷府已经好些年没发红包了。今儿这红包，奴才们连想都不敢想。就是老侯爷在世的时候，也只能是意思意思。今儿个这红包啊，怕是在长安城里豪门大户之中，那也是最多的了啊！甭说您不敢相信，就连我也做梦一样。自从侯爷得了那场病，转了性子，这府上的日子是一天比一天好，花露水卖得好，而且以后会越来越好。这大家忙了1年，辛苦了，发点红利算什么？这大过年的什么也不图，就图吉利。所以啊，您就放心的发。夫人呐，您说得好，说得好。大过年了，咱们图个吉利。下一个。夫君，你说这个花是什么时候开的？
你什么时候想看，它就什么时候开。谢小侯爷打赏。你得了多少啊？2两白银呢，我做梦都没想到我能得这么多钱，谢小侯爷二夫人。2两，一人2两，这他妈日子还过吗？夫人呢，都发放了，侯府上下一个都没了。哦，对了，和公主合作的作坊也得有个得力的人照应着啊。那是。我想了想，先生做事精心，在府上工作这么多年，所有的进项和支出没有丝毫差错。这花露水生意也是照顾的有模有样，所以这造纸作坊，先生也管上吧。啊，夫人，我怎么，您不愿意啊？不，我是怕冒犯了公主殿下的威仪，又照顾不好咱自家的收益啊。先生多心了，公主也是个通情达理的人，您只管照做就是了。好吧，啊，夫人，前些日子啊，陈家庄那边缺少人手，我让2个犬子去帮忙了。这俩小子做的还不赖。过了年呢，我打算他2个正式当差。夫人，您看行不行啊？既然是先生的儿子，之前有帮过忙，那就让他们做吧。夫人呐，钱管家呢也有个儿子，刚刚定了亲，现在呀也正想找份差事做。行，就让他去造纸作坊吧。谢夫人，谢夫人。夫人，齐郡主来信说，请您去南山观赏雪景，等着您回信呢。哎，慢走啊，夫人。你俩在这儿干嘛呢？啊！夫人来了。夫君啊，下人们都千恩万谢，感激的不行呢。100多两银子，心疼的我蛋也跟着疼。还不是夫君让妾身看着发的。夫君，齐郡主约妾身去南山赏花，你说我去不去？去呀，多看看，有感而发。那个再多做几首诗啊。夫君，我们去看杀猪好不好？看杀猪？去哪儿看？庄上。你真想看？哎呀，夫人去看赏花，我们去看杀猪，这就是差距啊！陆先生还惦记着我的儿子，帮他谋了份差事。你说，这个子儿我是吃你还是不吃啊？哎，这是2码事儿啊。贵侄子的事儿啊，我只是在夫人面前提了提，夫人就答应了。哎，这个子儿啊，你该吃就吃啊。咱老哥俩在侯府这么多年了，交情不浅呐。现如今，老哥管着府里的账目，还管着2个作坊的账目，公主的造纸作坊也归了您打理，重任在肩呐。这是小侯爷和夫人对你的提携，往后我还要靠老兄提带着些呢。哎，我说这棋你还下不下了？你倒走啊！走，啊，走！夫君，庄子里做的猪血肠真好吃，妾身没吃够，可惜都被那几个杀猪的抢着吃光了。啊？想吃我明天再给你做。真是。哎，这小侯爷、二夫人拿这么多竹竿干嘛？哦，这是做爆竿用的。爆竿？对，什么是爆竿？爆竿啊，就是过年烧的，给来年起个吉利。去年咱们家就烧了一堆爆竿，结果现在咱们侯府上越来越红火了。钱叔说了，今年再多烧点，让红红火火的。哎呀，好啊，那快进去做做看，我也看看怎么做。好嘞。二娘子，来帮忙啊！嫂子，哎，把它塞瓷实了啊！哎，好。钱叔，这玩意儿怎么用啊？啊，就是把硝石装在竹节里，密封好了就成了。过年的时候啊，放在火里烧，噼啪作响，热闹得很呐。硝石啊，怎么不弄点火药进去啊？这就是火药啊！不是说这种，我是说那种黑黑的粉末，比硝石厉害多了。有没有那种东西啊？
黑黑的粉末啊！哎呀，没听说过，即便是有，也没消失好使。老汉我都用了20多年了，消失绝对可靠。那是你没见过黑火药的威力，说炸瞎左眼，绝不炸瞎右眼。共产党都禁止燃放了，等我亲自配置出来，让你们也开开眼。这可算是我第一次在唐朝过年，不弄出点动静来，那也太对不起我自己了。夫君，你说这个真的比爆肝还厉害啊？一会儿你就请好吧。呀，来了，快！来！哎呀，小侯爷，啊，东西齐了。好，没你什么事了，你先去吧。1硫2硝3木炭，硫磺，硝石，木炭。多了点。哎，差不多。也没给我带个棍子。传说中的火药就这么成了。啊！哎，我都弄瓷实了。钱叔，哎，钱叔，你来试试这个，填点这个，填点这个。好，哎。哎，停！咋了？不是，这东西我刚配出来，我心里没底啊！你别装太多了，咱们先拿个小的试试，别伤了人，不值当了。哎，对，这根行，也别填满了，填一半就行了，剩下的用纸塞上，塞紧了。小侯爷放心，老汉我用了20多年的爆肝，从来没出过事儿。这黑火药虽然没用过，可心里还是有数的。钱叔。您这次就听我的吧，别再有个万一。小侯爷既然这么体恤下人，那就听您的。在整个长安城，就咱钱叔的爆肝是长安城最响的。谁要敢吹牛逼，我拿你的宝剑，我戳他！好，钱叔啊，哎，一会儿把那个填了黑火药的就给我就行了，其他的你们先烧着玩吧。哎，算了，你们都退下吧，啊，我亲自来放。小侯爷，还是老汉来吧，往年都是老汉放的，就不劳小侯爷的驾了。钱叔小心点啊。没事。好。钱叔，出什么事了？回来呀！出人命了，快帮忙！哎呀，这是怎么话说的？二娘子还愣着干啥？快背呀！快！哎呀，我二娘子，来，快点！这边。钱叔，你醒醒啊！哎呀，活了！谢天谢地，你终于醒过来了，吓死我了！吓死我了！能哭就没事了。那个，栓子，赶紧去弄点热水给钱叔洗洗。哎，好嘞。二娘子，你去外边把那些破烂的都收拾了，要不然夫人回来该生气了。快！小侯爷啊，能不能让二夫人回避一下？你回避一下。哎呦，这回可是有多大脸现多大眼了！往后让我老汉还在侯府里怎么为人呢？碍事了。哎呀，自家人。哎呀，我老汉糊涂，怎么不听小侯爷的劝？
塞翁失马，焉知非福，下回注意就好。再没有下次了，我这辈子再也不碰那个爆杆了。侯先生，我的两腿发软，你到我屋里给我拿条裤子来。你好好歇着，我呀这就去啊！谢谢。哎呀，深呼吸啊，深呼吸。哎，对，好了。哎呀，别笑了，别笑了。先生，你快去给他换条裤子吧，别着凉了。这么回，我这就去，哎呀，想到头疼。夫君，改天让管家再做几个爆杆成吗？不成，你没看见刚才多危险？你还想玩？我回头就把那些火药都给他收了。对。不许闹了。夫君，我给您捶捶腿，您眯会儿。哎，笑死我了！睡前捶捶腿，解懒解乏又解累。夫君这么早就躺下啦？哎，夫人回来了。夫人，南山风景好不好啊？美，但是前人更想看钱叔烧爆杆。你都可知道了。方才胡账房都告诉妾身了，没想到钱叔一把年纪还这般顽皮，真是笑死人了。那老头啊，爱逞能，给他吃点亏，长长记性，以后就不敢了。那夫君就太小看钱叔了。这老头啊，可是咱府上出了名的好了伤疤忘了痛，这会儿啊，正在前院研究双响的呢。啊？真的假的？这哪行啊？这多危险啊！我得去把火药给他们收了，闹出人命来就完了。真要闹出人命了？哎呀，了不得，真是了不得呀！这区区粉末能有如此的威力，了不得！小侯爷真乃神人也，真他娘给力！我说老钱呐，你这人可真没记性。你说刚才差点丢了老命，这会儿又变本加厉，还整出个双响来，你简直怕什么？一回生二回熟。这小侯爷不是说了吗？塞翁失马，焉知非福。哎，得！哎，我不是我耳朵我。钱管家在烧啊！还玩呢？哎呦，小侯爷夫人你也来了。哎，我倒是想烧来着，可是火药用完了，爆杆也没了。那就去买呀！这大过年的也不多准备一些，多扫兴啊！现在就差人去买，多买些。侯爷夫人，这火药没地方去买，这是小侯爷亲手配制的。夫君，那也再配一些嘛，妾身还没玩尽兴呢。哎呀，求你了！哎，好，配。但是呢，要约法3章。第一，只准看，不许自己烧。有违反者，休想让我给他再配第2次啊！第二呢，今天晚上太晚了，邻居们都睡了，要有公德心，要起到模范带头作用。所以呢，等明天一早起来再给你们配。第三呢，我现在还没想好，但是最终解释权还是归我所有。我老汉也搞出了4联想，这简直就是名扬四海、四喜临门、4通8达、志在4方啊！你太有才干，跟我分享了。别怕，我保护你啊！这玩意儿，这他娘的太吉祥了！想和你比武，怎么又是你啊？比什么呀？你再厉害，有那炮仗厉害吗？一个粗人，真俗。等你只胳膊，我信不过你。
看着行吗？哎呦，走好！你这又发明了什么新鲜玩意儿啊？竟然能发出如此惊天地泣鬼神的动静！哎呀，德昭兄又来了呀！哟，哎，你早说嘛！你早说，我给你安排个好地方看看呀。啊，无妨。那个爷爷昨天晚上就听到动静了，他派我来啊，今天一早上就来探虚实。果不其然，就是你府上传来的。对，是啊。其实我也不想扰民啊，只是二位夫人想听听动静，我也没辙呀。那不碍事。那个爷爷啊，他其实让我来啊。问问你这个玩意儿是从哪儿买来的？回去的时候非要让我拉2车，你看。哎，我只能告诉你，此物没得出卖呀。你要是喜欢的话，我给你爷爷拉几筐就是了，好吧？既然来了，也不能不进去是吧？请。好。本来爷爷说今天早上他亲自过来的，怎料到昨天晚上他老人家吃积食了，肚子胀得难受。这不刚好，我过来一个是打探爆肝的消息，二个是还有一事相求。无事不能三宝殿啊，你说吧。就是那个冰糖葫芦，小弟能不能再带几串回去，让他老人家消食？德昭兄难得一片孝心，小弟自然成人之美啊。正好明天我去府上看程爷爷，顺便给他带过去了，你就别操心了。哎，别，子豪兄，明天送那是你送的，今天且让小弟先送几串回去，也算小弟孝敬爷爷的，也省得年关里边多挨几顿家法嘛。哎，不，你看看，昨天还出几下呢。行了，别拖裤子。小迪啊，你去给程小公爷拿几串冰糖葫芦。哎，小迪，多拿几串。啊，对，多拿几串。哎，够意思。哎，不是我说你啊，你功课不是做的挺好的吗？怎么又挨打呀？别提了，自从你在右武卫混了一个差事，小弟我也有些动心呐。回头找爷爷商量这事儿，说是过完年去军中效力，也不知道哪句话没说对付，就挨了几下。哎，子豪兄，你要是心疼兄弟啊，明天去的时候你帮兄弟美言几句。你看我老大不小个人了，整天待在家里也不是个事儿啊，一直想到军中长长见识。德昭兄，这种事儿我来提不太合适吧？你参军的资格不够，就算你爷爷答应了，你也去不成啊。那子豪兄你怎么去的？你说我爷爷不让我去军中效力，逼着我跟你学什么兵法呀、算术的，不去军中效力，学天书都没用。也不知道爷爷想什么的。你爷爷这是想的周全啊，让你学兵法，没说让你上沙场啊。他是想让你替程家保留这份学术，将来传给子孙后代，说不定哪一代就用上了。那我不管，我就要去。子豪兄，你得帮我说说话，算我这个做徒儿的求你了。好吧，既然徒弟都这么说了，那明天我先去你府上探探老爷子的心思啊，见风使舵，看情况我就把话题往参军上扯。哎，至于成不成，我就不管了啊。你也知道你爷爷那脾气。小弟先谢过子豪兄了，您老亲自出马，一定是马到成功啊。二女。今天晚上你回自己房里睡啊？冷也不行，我跟夫君有正事要说。你，行了，你睡着了。都赖你。好。哎呀，不少东西啊。程爷啊，你尝尝这个。哎呦，他娘的，冰糖葫芦，这是爷爷最喜欢吃的啊！你小子还是孝顺啊，爷爷没白疼你。爷爷可别这么客套嘛。哎，爷爷喜欢吃呢，就多吃。这玩意儿啊，开胃健脾，有百益而无一害。吃，我吃。哎呀，好啊，爷爷，好吃吧？好酸呐！好，哎，子航，我看这个是不是昨天那个惊天地泣鬼神的爆肝啊？哎，对啊，那天听那个德昭兄说您特别喜欢听这个动静，特意给您拉来一车。快去，点上，让我见识见识。听听这个啊。
嗯。哎，点着了吗？你跑啊，快跑！哎呦！没事吧？啊，太厉害了，这玩意儿。嗯，还行吧。哎，大哥，你跟我爷爷提我的事儿了吗？没有啊，没有。不过你爷爷提了。那我爷爷怎么说呀？哎呀，这个德昭啊，你爷爷不是一般的溺爱你啊。我知道，但是你看我关在家里边很无聊嘛，你明白的。你爷爷是不放心你，怕你出去吃亏。不是笑话吗？我吃亏，就吃你的。哎，那边是王参军吗？哎，小狗，还给我滚过来！成哥，您老也在呀，可想死兄弟了。刚才走路走得急，只注意到子豪兄，您老一向还好啊？啊，好得很。你最近咋样？没有因为四处欺负人被人给拾掇了吧？没，哪有？成哥，小时候的事儿您别提了，兄弟早学好了。据报，正军中为国效力呢。哦，您瞧瞧。啊，原来这厮是个起是非的货，在外面横行霸道，被人家剁了几刀回来搬救兵的小碎催。进去多少时了？没多久，6月底进去的，快半年了。这子豪兄和成哥还真是，兄弟还以为外边乱传的呢。说，说我们俩什么坏话了？谁传的？成哥，你千万别动手啊！这小弟没说清楚。小弟听说成哥您拜子豪兄为师，可是真的？批紧了你，话也说不清楚。成哥息怒，小弟军中学的坏毛病啊，您别记住。拜师的事嘛，那倒是真的。子豪兄是代父收徒啊，如今我们俩是师兄弟了。啊，对了，还有秦玉，我们仨现在都是同门。子豪兄比我略为年长，我都叫他一声二师兄，清楚了吧？你也别搞混了啊。下回再敢胡说，我让你婆娘到护城河给你收拾去。我说呢，这当日一见子豪兄就知道您不是一般人的。这小弟军务繁忙，昨日里才回京城。您也知道，这军务里的消息没个实话，是吧？这大冷天的在道上站着，冷得不行。要不小弟做东，二位哥哥一同前去喝上两杯，暖和暖和，怎么样？这个好。行，刚好我还要问你军中的事情。来，子豪兄，一会儿咱们就差人给家里边传个信儿。啊，好，来，走，请。啊，队长，总来了，来，走，里面抢，来，哎呦，走，怎么连个小二都没有啊？老板亲自招呼客人的啊？这不是快过年了吗？小二都回家过年去了。不是喂你吃了吧？没有，玩笑。啊，原来这一到春节，城里人就吃不上饭的习惯，打这儿就开始了。什么？子豪兄，您说啊，没什么，点菜。啊，老板去，来点肉，弄点酒，去吧。好嘞，您慢等。师傅，刚才跟我说说，里边咋样？苦啊！来，瞧瞧啊，看打的，前段时间打的，背后还有，连8粒都没好下去。看，轻点，不能碰。老板，快点，肉咋还不上来？想饿死老子呀！你小子肯定是干什么坏事了，打你也活该。哎，平时你们都干些什么呀？苦啊！来，瞧瞧啊，小弟娇生惯养的，一进去就给发了榔头，一天就在厂子上钉木桩啊。说是叫什么练力气啊，一天要是钉不了20个木桩，那就是一顿狠揍啊！那比您当年可揍的狠多了，是吗？啊！你想想，这大日头底下，小弟光着脊梁钉桩子，稍微偷个懒儿，那就是一鞭子上来，这哪是人过的日子呀？有这么过分吗？啊！哎，行，别拖了，信了。我跟您说呢，这还算好的。上次我们跟那帮畜生争天字团，就是军中团队比武，那帮人呢都下狠手的整啊。完事后，小弟身上让那帮人弄了3窟窿，全明晃晃的，血喷了老高了。
来，后来呢？正常没？没，别提了，人家都是几年的老手了，小弟一个生蛋子。哎，您慢用，您慢用。没给弄死就不错了。哎，来喝。哎，少来点，少来点。好嘞。哎，好嘞。来，干一个。来。太邪乎了，哎呀！这家伙吃相倒是能看出来，平时他妈最他妈挑嘴，豆腐碰都不碰的啊！豆腐，二位哥哥，您知道里边都是啥伙食不？别说豆腐哈，平时肉都不缺，可他就不给你好好做呀。这甭管什么东西，都混一锅里煮。嘿，咸呢咸一天，淡了嘿嘿去要把盐，那就是一顿狠打。军营里伙食哪是人吃的呀？哎呀，出京练兵的时候呀，连家里烧的桂花糕都不准带，一去就是半个月呀。回去再吃的时候全馊了。德昭，你听听啊，你听听，你爷爷不让你去，那就是对的。那我进去还指不定谁打谁。你他妈小子太没用了。来，走。行，吃的不好，什么都不好。您二位忙着，小弟就不打扰了啊。你吃饱了就跑，走了啊！去吧。告辞。这好歹说也是曹尚书的儿子，都给折腾成这样了。就你，要是进了部队，谁管你爷爷是谁呀？我看你还是算了吧。依我看，他这样也挺好的嘛。哎，瞧见没？半年前我一脚能踢他5个跟头，刚才就趔趄了一下。哎，说明他在军营里没白挨打，身子骨变结实了。我估摸着我俩要真打起来，没个3、5下摆不平的。哎，我怎么就这么蠢呢？早上说，那个年后宫里的足球赛啊，你就把我编进去，场场都让我上，我就不信露不了脸了。咱们就拿下个首魁给他看看，皇上有封赏的，到时候小弟一句话就行了，也怕是拦也拦不住了，就这么定了。走，阿兄，告辞了。哎。这还有为了当兵不择手段呢。这不是兰陵的马车吗？他不是去南山了吗？哇，震死我了！夫君，见过公主殿下。夫君，忙了一天，辛苦了吧？不辛苦，不辛苦。哎，站这儿干嘛？外边冷飕飕的。进屋吧，上炕啊。我是说，上炕上暖和呀。傻样，笨嘴笨舌的。他真就这样，还望公主见谅。无妨，这子豪就是心灵手巧，打量后的爆肝跟之前就是大不相同，声音呐震天的响。这本宫还是好奇着呢，一会儿仔细讲讲其中的奥妙，让本宫也开开眼。这个，哎呀，好说吧，进屋说，来，进屋，来，公主请坐。公主，您二位先聊，我去准备些茶点。怎么这么不小心，话都不会说了？当心让你家才女看出破绽。看出什么破绽啊？我们俩干干净净的，没做什么亏心事儿。是吗？这话从你嘴里说出来，我怎么听着这么没有底气呀？怎么没底气？我这底气这么足。别说这个了啊！你今天怎么有空来了？这
这都年根了，你不忙吗？我一寡妇家有什么忙的？今天是专门给你送些年货过来，都是自家庄子上产的。好长时间没见了，怪想你的。哦。对了，今儿你是不是到程叔叔那儿去显摆爆肝了？我显摆什么呀？关键你看我们家那管家呀，不让显摆能行吗？钱管家，哎，夫人，让栓子他们把这收拾收拾，冬天干燥，别起火了。哎，好，栓子，栓子，让他看见也好。今儿要不是我亲眼见了，还真不敢相信这世上竟有这样的东西。刚才不小心让那竹屑溅到了，这会儿还疼呢。你看看。哎呀，还疼吗？没事儿，就破了点皮儿，用口水消消毒就好。这多亏是竹屑，要是石子儿、铁片之类的，这手就没法看了。哎，你说要是换成石子儿、铁屑的，会不会有作用？什么意思？我是说，把那爆杆做大一些，里边塞上这些东西，那我大唐的将士岂不是战无不胜、所向披靡了？哎，停！这个黑火药的事儿，我已经答应程爷爷献给朝廷了，而且也答应朝廷，配方不能再外泄了。至于里边填的是什么，就是工部的事情了，咱们俩就别跟着操心了。不说了，不说了，都是我不好，这心里想些什么，嘴上就说出来了。要不是你告诉我，还真不知道里边塞的是黑火药。配方有没有？拿来我看看。配方不给，万一被你泄露出去，对我朝不利。还有啊，那个东西非常危险，一会儿，哎，你就看看就行了，不许拿走。你说的有道理，是我太心急了。这些事儿本也不是我一妇道人家该管的。今天来呢，就是想跟你商量一下造纸坊的事儿。我想等天暖和了再起一座，你看呢？这反正工艺你都知道了，你就再起个10座，我也管不着啊，随便吧。夫君一大早想什么呢？伸舌头。哎呀，这大过年的什么样子？没舌苔好着呢，赶紧起来吧，今天一天事儿。小点声，小点声。二妹还睡觉呢，昨天晚上讲了一宿窗花，让她多睡一会儿。把她给忘了，昨天一夜没睡，今天让她好好睡睡，晚上还得熬夜呢。对对对。哎，夫人，今天多告诉告诉我规矩啊。一会儿啊，让下人烧点热水，夫君先洗个热水澡，然后咱们去祠堂祭祖。今年咱家光景好，多添点供奉。哎，夫君昨晚把鞋踢哪儿了？哎，行行，你钻被窝吧，你别找了，我自己找啊，我自己找。哎，算了，你也别找了。哎，那边有双新的，今天过年夫君穿新的。这鞋啊，是2月腊月里给夫君新纳的。这丫头的手艺啊，还算看得过去。好看吧？你们这是干嘛呀？咱们家又不缺钱，干嘛自己弄这个呀？你们俩谁累着了，我都操心。以后不许这样了。我都听别人说了，这纳鞋底儿可麻烦了，就是有底这儿都容易弄得满手都是针眼。二女才多大呀，老干这种粗活，以后你也不许弄了。你们俩谁再弄，我就抽你。啰嗦，妇道人家的事情少管，赶紧穿上出去忙活。夫人，过来，有话跟你说。你说什么呀？姑娘，夫人，在家操心1年了，辛苦了。讨厌，打滚！昨晚吃糖葫芦了吗？
漱口了。吃完困了就睡了。我说嘛，有味儿。啊！讨厌，大过年的都能玩。小侯爷，哎，年上好。好。除旧布新，老汉我一大早就把咱府上的门神给请来了，怕打扰您，我在这候了一会儿。哎呀，钱叔辛苦了，祝钱叔过年好，钱叔心想事成，万事如意啊！哎呦，谢小侯爷吉言，谢小侯爷。听您的话呀，老汉我心里暖和。老汉我，行了，别暖和了，咱们还是赶紧接门神吧。我也看看到底怎么个接法啊！走。这是谁呀？啊，神徒，大神仙呐，驱邪捉鬼，保佑宅院不受妖孽的侵袭，万事安康的。那这个呢？玉磊，神徒的弟弟，兄弟俩都是保宅护院的神仙，都龇牙咧嘴的，没秦玉他爷爷看着亲切。哎，秦玉啊，也不知道上个月托人给你捎去的裘皮厂子你收到了没？老天保佑，开了春吐蕃不要有异动才好，好让秦玉全虚全影的回来，就是我今年最大的心愿了。哎，你看你弄这么多吃的干嘛？这不是浪费吗？你不说少弄点儿？你，哎，净乱说话，也不怕老祖宗听见生气。祭奠完就搬回家了，还不是家里吃。夫君焚香的时候一定要小心，刚才又见你掐断了好几根呢。哎，你说今天二女不来说不合适啊？这都是一家人，不好吧？他来做什么？死了也进不了祖坟的，一天到晚就知道乱说话。哎，夫君。哎，夫君干嘛去啊？走，你也别问。哎，干嘛去啊？早点回来啊，还要贴窗花呢。一会儿就回去。进去。认识吗？这个呢？行了，这都是熟人了。回。再过个7、80年呢，我夫人还有你，就变成这些牌牌了，都摆在这儿。啥样？干嘛呀？又不杀你。今天带你来就是混个脸熟，争口气，怕什么呀？好，服了你了。哎呀，不行了，扛不动了。我跟你说啊，其实我就是看不惯这些规矩，太不公平了。为什么就不能进祠堂？为什么就不能合葬啊？你生是我的人，死是我的鬼。呸，算了，大过年的，反正就是那个意思，你明白吧？明白，谢过夫君。其实合不合葬，妾身并不在意，妾身在意的是夫君的心意。最近妾身长了不少，你看看。晚上看，少在这给我逞劲。这就是大慈恩寺的钟声。哎，你干嘛去啊？这过了子时就不让出去了。找钱管家放报杆啊！这都什么时候了还不放？我还等着辞旧迎新呢。谁家这个时候开门放报杆啊？这门神都在路上呢，开了门容易进不干净的东西。门神怎么也不坚守岗位呢？都干嘛去了都？
那什么时候放啊？等正月15啊？这不守岁呢吗？等过了卯时啊，钱管家自然会开门放爆肝。平时也不见你看，这会儿倒凑热闹了。哎呀，夫君，你快帮我看看，二女这死丫头鬼精鬼精的。这丫头这骑术快超越我了呀！哎呀，不行，回天乏术了，输定了。彩头夫君给吧。好，好，好，彩头连同压岁钱一块儿给。哎，给我拜年。给这么多干嘛？一个铜板就够了。你糊涂了吧？这过春节哪有不给压岁钱的？什么压岁钱啊？今天又不是春节。不是春节是什么？过年。今天是元旦。今天是元旦啊？那什么时候过春节啊？立春就是春节啊。夫君丢了记性，不会连这个也忘了吧？还跟人家当教授。啊！死丫头，快把压岁钱还我！嘿，还过来！还过来！你上去！快点还我钱！在哪？放哪？夫君，礼单拟好了，看看有无纰漏。夫人啊，这个是不是写错了呀？这怎么会错呢？这兰陵公主到咱家常来常往，又是先帝的女儿，夫君算起来，也还是人家的晚辈呢。这送一份过去才合礼数嘛。既然夫君不愿意低这个头，那就免了吧。只不过妾身想啊，也不知道兰陵公主如果真的收到这份礼的时候，会是什么样的心情啊？妈，笑是什么意思啊？那是送还是不送啊？合意了吧？那你按这个办吧。哎，等一下，把曹尚书也加上去。我跟他儿子老五关系不错，又是同僚，送点礼，将来也好有个照应嘛。那是自然。对于夫君这点，妾身还是很佩服的。自从夫君病好后，京城那些有身份的人都爱跟咱家打交道。这过年啊，就有10几车礼品送来呢，都是京城的世家。那是。哎呀，夫君，不嫌脏，大过年的弄得灰头土脸的。哎，刚夸一句就上头了。娘子啊，昨天为夫给你念的那个诗句如何？哎呀，夫君，其实忙都忙死了，哪顾得上呢？你去念给二女听吧，妾身去前面派发礼品了啊。明珠投案，生不逢时啊！夫君，哎，你怎么又回来了？妾身忘了告诉你了，钱管家说山庄的园子修好了，问咱们什么时候过去，他好有个准备。这么快就修好了？对啊，都修好了。夫君定个日子吧，咱们过去住些时日。那现在就去吧。二女，二女，别喊了，今天可走不了，这礼都没派出去呢。哦，那明天去？行啊，那就明天去吧，只要正月15前赶回来就行。那就明天。二女，二女，奇怪呀，平时喊这丫头都是 biu 的一下就出现了，今天怎么没 biu 呢？哎，算了，我去找她。你呀，先准备礼单啊，你别耽误正事儿就行。走了走了走了。哎，小侯爷，二女呢？回小侯爷没见二夫人，没见，没见。二女，二女，二女呢？二女，看见二女了吗？小侯爷，啊，行了，明白了。哎，你这个胡子，你，哎呀。怎么了，二女？坐这儿干嘛呀？多冷啊！谁欺负你了？我给你做主。啊？夫君，今年初2，不想哥哥了。
你想你的家人，我也想我的家人呢。夫君，妾身好了，妾身不想动，想趴在夫君怀里。二女啊，咱们老在这坐着也不是个事儿啊，回屋去吧。啊，要不然我拉你去院子里转转。你看，这虽然一片残花败柳的，但也别有一番景致啊。哎，那还有梅花呢，好不好？要不然为夫给你做首诗？还真做呀。你先下来行不行？我腿都麻了。麻得厉害吗？倒是不太厉害。要不咱们先回去吧？啊？不行，还没作诗呢。哎，好，坐。墙角数枝梅，凌寒独自开。遥看不是雪，唯有暗香来。都没有语气。这破丫头要求还挺多，抽你了？夫君哭了一身汗，你闻闻臭不臭？臭，太臭了。快，我洗澡去啊！我抱你回去吧。好。哎。二女，去哪儿了？这是？怎么了？这眼睛都红红的。哦，刚才我带他去看梅花了，那个梅花红啊，刺眼啊，他眼睛胀得流泪。哎，夫人找我。啊，德昭兄来了，在前厅坐了半晌，说是大年初二专门来给他师傅行礼的。这祠堂也去过了，就等着和夫君说话呢。说什么话呀？这个程德昭他怎么老来呀？没事就往我们家跑，我都快得豪门综合恐惧症了。哎，子豪兄，给你拜年了啊！过年好，过年好。哎呀，幸亏德昭兄今天来了，要是明天来了，家里就没人了。怎么了？年上子豪兄要出门？是啊，那个庄子不是修好了吗？明天打算去看看，顺便住几天。哎，子豪兄真是好福气啊！上次小弟在你那儿避难，在山庄上住得十分惬意。你看是不是什么时候在南山的附近也给小弟买个宅子？啊，不过也没时间翻修了，估计没有办法与子豪兄同乐了。你买它干嘛？你要是这几天没什么事儿的话，就去我庄子上玩几天就是了。没事没事，哎，该忙的已经忙完了。不过爷爷那儿，到时候子豪兄帮忙说上两句。我建议你啊，你就跟你爷爷实话实说吧，就说上我那玩几天。就你爷爷那脾气，他要真不想让你去，你找什么借口都没用啊。对，那小弟先回去了，明天一早在官道上等着你。说好了啊？啊，说好。这小子到底找我有没有事儿啊？小侯爷还有什么吩咐？还有炭盆。哦，快，炭盆搬过来。让大盆。啊，上车了。好嘞，小侯爷，你坐稳啊！快！起正。小侯爷，小侯爷，前面不是打劫吗？嗨，德昭兄，子豪兄啊，怎么样？还顺利吧？你爷爷有没有难为你啊？没有，他说的特别豪迈。怎么说？他说你出去就别想回来了，真豪放。啊，对了，南陵公主的马车刚才也从那边经过，也是往山庄去的。贤叔，你们走你们的啊，我们俩走走。走。哎呀，什么情况？长时间不练确实不行。打的那套叫什么球？
真暖和啊！是啊，你听听这鸡飞狗跳的，这山里边物资还真丰富啊。哎，待会儿咱们去拜访兰陵公主，给她送几串冰糖葫芦，一定很高兴啊！你去吧，这个马屁你拍就行了。我一会儿钓点鱼烤着吃。那我也不去了，烤鱼重要。哎呀，德州兄刚才那招真是插的鬼哭蛇嚎啊！我爷爷说了，成家的男人从小都得会插，改天我教你。你这是用生命在插呀，是吗？哎，夫人，你们都到了啊？哎，这是。德州兄刚才用灵魂插了几条鱼，说一会儿我们要吃鱼啊。啊，这天寒地冻的，也不怕掉到河里去。哎，给夫君拿件衣服来。哎，不用，你去把栓子叫来，让他弄点柴火，一会儿我们烤着鱼吃。哎，烤着吃啊？那还不如让厨房直接煮了得了呢。那怎么行？是啊，那怎么行？既然我们都有农家乐了，还不原生态一把，就烤着吃嘛。啊，夫人你就别管了，你先去休息一下，一会儿我们弄好了喊你。去吧。好，选一条。那这个大。好，就它吧。这个味道真是让人欲罢不能啊！哎，德州兄不着急，你着什么急？我急得很呐。我也急得很呐，可是我们要等夫人啊。栓子来了，小亮们来了。